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人生在世，难免会遇到不顺心的事情，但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值得你花费心思争个输赢。不甘放下的，往往不是值得珍惜的；苦苦追逐的，往往不是生命需要的。心境平静无澜，万物自然得应；心灵静极而定，刹那便是永恒。今天叶安将和大家分享的题目如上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点赞和评论是叶安最大的动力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深夜读书因你们而精彩。醒也罢，醉也罢，半醉半醒为最佳。物我两忘心清爽，醒是聪明，醉也不傻。有人说，活得糊涂的人其实才是清醒的。人生一世，糊涂难得，难得糊涂。只有糊涂一点，才能超越功利世俗，善待世间所有，让大事清楚，小事糊涂。该清醒的时候清醒，该糊涂的时候糊涂，努力做个清醒的糊涂人，其实是聪明人的一种最明智的升华。世间本无如来，心中有则有，心中无则无。一花一天堂，一草一世界，一树一菩提，一土一如来，一方一净土，一笑一尘埃，一念一清净，心事莲花开。佛无处有，佛又无处不在。心中若有美，处处莲花开。水不洗水，尘不染尘。人生不可能一尘不染，没有一点杂质，就像水清则无鱼。人生有一点点甜，也有一点点苦，有一点点好，也有一点点坏，有一点点希望，也有一点点无奈，生活才会更生动，更美好，更韵味悠长。再好的人也不会十全十美，再美好的爱情也不可能千尘不染。你若试着包容，就会发现这个世界并不像你以为的那样糟糕。是也罢，非也罢，是是非非争个啥，河东河西30年，对的错了，错的对了。是是非非无所谓，恩恩怨怨随他去。这一生富贵也好，贫穷也罢，我们都是天地间的过客。这一生圆满也好，遗憾也罢，我们都是时光中的行者。百年之后，谁也拿不走一分财富，谁也烧不走一点公路，谁也带不走一草一木。别让人生输给了心情，心情不是人生的全部，却能左右人生的全部。心情好，什么都好；心情不好，一切都乱了。我们常常不是输给了别人，而是坏心情贬低了我们的形象，降低了我们的能力，扰乱了我们的思维，从而输给了自己。控制好心情，生活才会处处祥和。好的心态塑造好心情，好心情塑造最出色的你。褒也罢，贬也罢，过眼云烟一刹那。君子小人为善恶，褒也是他，贬也是他。佛曰，物随心转，境由心造，烦恼皆由心生。很多时候，放下才是拥有，看淡就是胜利。看淡名利，不是无欲无求，而是回归生活的真谛，学会断舍离。得也罢，失也罢，患得患失勿年华。凡事该做尽管做，得了更好，失了没啥。其实生活很简单，得之我幸，失之我命。要记住，不强求，不执迷，所有的过往都只是岁月的一种恩赐。喜欢的就争取，得到的就珍惜，失去的就忘记，切勿沉溺，伤人伤己。人活着，除了起码的物质需求，精神食粮也很重要。不要做那个心窍的人，那样即便寻寻觅觅，也终将穷极一生，依然觉得所缺不足。生活不会全部随心所愿，但也不会格外亏待了谁。有些时候，成熟不是看破，而是看淡；成功不会张扬，而是内敛。有才稍露，无需显进；多点深敛，有功不邀，
无需赏进，多点自持；得理让人，无需以进，多点容忍；宠辱不骄，平易谦和，多点内涵；居高不霸，平视众生，多点退路；挫败不馁，胜负轮回，多点信心。富也罢，穷也罢，幸福不靠金钱价；豪华恬淡各千秋，富者辉煌，穷也清雅。人生如梦，岁月无情。当你蓦然回首时，是否发现人活的是一种心情？穷也好，富也好，失也好，得也好，一切都是过眼云烟。心情好，一切都好。福也罢，祸也罢，福祸双刃，且记下。人生坎坷是阶梯，福悬当头，祸踩脚下。月有阴晴圆缺，人有旦夕祸福。虽然明天和未来未必都是阳光灿烂，鲜花盛开，但只要活着，就能历尽千辛万苦，追寻人生真谛。历经风雨，终见彩虹。幸福并不遥远，也许就在明天。快乐不会缺席，未来定会相见。成也罢，败也罢，莫以成败论高下。尽力奋斗是英雄，成也潇洒，败也潇洒。是非成败转头空，青山依旧在，几度夕阳红。是非成败仅仅是结果，而世人眼中这仿佛是一切。其实真正的赢家是那些享受过程永不言败的人。我们应该明白，莫以成败论英雄。爱也罢，恨也罢，心胸爱恨皆无挂。有缘无缘前生定，爱就爱了，恨就免了。若不能相濡以沫，不如相忘于江湖。唯有放下爱恨情仇，才能感受天地广阔。朋友也好，恋人也罢，喜欢也好，厌弃也罢，珍惜也好，缺憾也罢，你来，无论风雨多大，我都会接你；你走，无论有多不舍，我都会微笑作别。这辈子我们一同哭过、笑过、努力过，便已足够。苦也罢，乐也罢，酸甜从来伴苦辣，笑口常开大智慧，苦也哈哈，乐也哈哈。林语堂说，人生在世，还不是有时笑笑人家，有时候给人家笑笑。只要一个微笑，也许就能化解所有的不满，就能让一个沮丧的心灵恢复生机。懂得微笑，就是懂得了如何去生活。纵有三千烦恼，不如拈花一笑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啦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也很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抬眼是千佛山的轮廓，我闭眼是大明湖和护城河，趵突泉在我耳旁喷涌着，可我却不清楚济南到底是啥样的，它究竟是啥样的。穿旗袍的姑娘你在哪儿呢？说快板的大爷你在哪儿呢？歌友人的小莫都长大了，钢琴的乡音有谁会还记得？那古街古巷都已经被拆了，民国的火车我从没都见过，青石板的泉水早已经没没落，呼呼缺氧的美景依偎了传说。济南啊济南啊，你在哪儿？济南啊济南啊，我离家太远了。济南啊济南啊，我回不去了。济南啊济南啊，我想你了。